来来来来，你吃过啥？螺蛳粉。我也吃螺蛳粉。自私的毛病又犯了，看来今天还得再治治他的臭毛病。我们妈妈不算人，你再去哪不算去。先给你做个假象，再来一个真的。再落一个口红印，我看你上不上当。放芥末都不会放，这也太明显了吧。假装喝自己的，看他什么反应。就知道你会偷着乐。对，我一乐。哎呦，我想和你听。一个人。嗯，哇哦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呢。这娘们儿饭好了也不叫我。还有牛肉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见我叫你都来了，等你叫我，可能连肉味都闻不到了。手包笋不错，我也来一个。
完了，要被发现了。就知道你会偷肉吃，一会儿有你好看的。这到底是发现了还是没发现？管他的，赶紧吃，发现了也给他来个死不承认。就剩一口了，吃完赶紧跑。我就不相信治不了你这贪吃的毛病。就知道你能看见，一会儿鸡腿都是我的，想想就开心。媳妇儿，吃饭了。硬腿治的破几面，还想用芥末骗我，看我一会儿把你支走。那怎么了，老婆孙？别去老婆孙去。你去去。你去去的。啊！做贼心虚的样子。就你的智商还想套路我，看我怎么整你。饭都敢吃？为啥不敢吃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给你不吃鸡腿，吃鸡蛋。你还有个鸡腿，鸡蛋羹。一个人。吃饭了。来来来。还有几次呀？
贪吃的毛病又犯了。我今天必须要好好治治这贪吃的臭毛病。滚过去！脂肪荞麦麻酱面皮，开水冲泡即可食用。现在下单拍一发时再送十包，到手二十包，一包才一块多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吓不死你！